苹果的旗舰手机和它的入门款手机，除了售价以外，在体验方面能有什么区别呢？那本期就用 iPhone 16 Pro Max 对比一下 iPhone 16E。本期看点如下，推荐大家结合进度条仔细去看，其中夜景环节还真的值得思考啊。这两台手机在外观上，除了大小不同以外，屏幕的造型不同以外，还有就是后摄不一样，后摄的造型、后摄的个数都不一样。那么本期就来看看这两台手机的区别。那作为聊影像的节目，非常开心的看到越来越多的朋友能参与到摄影中来，非常感谢那些在视频回复中上传摄影作品的朋友，是你们真正的带着大家参与到摄影中来，发现身边的美好，也是你们上传的一张一张的照片正在塑造着我们的节目，让我们的节目与众不同。也非常感谢您的点赞和加关注，尤其是加关注，这是让我们这档节目不停更、继续更新下去的动力，所以就非常感谢大家了。那下面就看看本期的摄影环节有哪些网友的摄影作品入选了吧。虽然器材分好坏，但是摄影不论器材，能成像的设备都能参与到摄影中来。欢迎收看 ZPH， 别忘了点赞和加关注支持我们啊！那下面就看看这两台手机的表现吧。Pro Max 后摄3颗镜头，主摄超广角5倍的长焦。16E 这边只有孤零零的1颗镜头，但是就这1颗镜头，到了夜景环节的时候，它的表现还挺值得大家思考一下。现在是 Pro Max 的拍摄界面，它有 0.5 倍的超广角、1倍的主摄，还有5倍的长焦，2倍呢是数码变焦，而且它最远的数码变焦呢可以到25倍，而且主摄在点击的时候可以切换28、35两个小的数码变焦焦段，还有就是左上角的高清模式选项，就是 RAW Max 那个地方，它可以切换 RAW 格式、JPG 格式和 HEIF 3种格式。16E 的拍摄界面就比较简陋了，只有主摄跟2倍的数码变焦选项。那么它的最远数码变焦呢，只能到10倍。还有就是左上角的高清模式切换选项呢，它只能拍摄 HEIF 跟 JPG， 拍不了 RAW 格式。那下面就正式对比两台手机了，还是先从主摄开始聊。从参数上说 ，Pro Max 的感光器要比16E 的大很多，但是16E 的光圈还是挺大的，达到了 f1.6。16E 这个2.55%的小底主摄呀，它的夜景表现还是非常强劲的，它的表现还真的很让我吃惊啊！不过这点呢，咱们到夜景环节再说，先看两台手机白天的表现。测试方式呢，就是默认设置，拿起来就拍。两边的成像在色彩风格上还是非常接近的，但是视角是有区别的。Pro Max 的视角稍微广一些，16E 稍微窄一点。那么中心解析力方面啊，从光学分辨率上来说，两边很相近。但是从图片的观感上来说 ，Pro Max 呢更柔和一些，也可以说它成像更肉一些。16E 这边呢看着更锐，但是噪点更多。再看一组默认设置的对比，两边在颜色风格方面依旧是非常接近的啊。那么中心解析力方面也是非常接近的，画面观感上的区别呢跟上一组也是一样的。镜组的光学质量方面，也就是边角画质把控上来说呢，你还别说啊，16E 这颗小镜头，它在镜组的光学质量上还挺下功夫的，边角画质的把控还不错啊。看另一个角的表现也是如此。两颗主摄都有4800万像素高清模式，那么在高清模式下
两边的光学解析力依旧可以说是很接近的。那也就是说，16E这颗小底的主摄啊，它的镜组光学质量做的还真是挺好的。那再说超广角镜头 ，Pro Max 这边是有超广角的，16E这边是没有超广角的。那么在实拍上的差别可就大了去了。比如说这个场景 ，Pro Max 可以拍下更广的风景，而16E那边呢，只能拍下中心的局部。那这么对比呢，可能还看不出来差距，但当把景物放到一样大的时候，这个时候两边对比起来，差距可就非常明显了。再换一个场景，同样是有说服力的 ，Pro Max 可以拍下更广的天空、更广的湖面、更广的视角，你还可以把天空跟湖面不要的部分裁切一下。这个时候和16E对比的话，成片的差距是非常大的。我倒是见过有人说超广角镜头有没有都无所谓啊，并不重要。那是因为你不善于用超广角来创作，有超广角跟没超广角在拍摄这种样片的时候就是天壤之别。那对于摄影器材来说呢，最重要的先是拍得到，其次才是拍得清，最后才是拍得美。那如果你压根儿就拍不到，那简直就是天差地别了。16E 没有超广角镜头，相对于 Pro Max 来说，还有一个特别大的差距啊，就是微距拍摄的差距。Pro Max 拍摄微距就是用超广角镜头拍的，拍摄的时候用主摄慢慢接近被摄物体，系统就会切换到超广角之后，数码变焦到主摄的视角范围来拍摄微距。那么 16E 呢，它只能用主摄声去拍微距。这个时候，无论是最近对焦距离、放大比，还是最终成片的解析力，都是跟 Pro Max 没法比的。再说中长焦的对比 ，Pro Max 这边是有一颗5倍的光学长焦镜头的 ，16E 是没有长焦镜头的。那在远摄上的差距能有多大呢？对比呢，先从2倍数码变焦开始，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不过在白平衡方面 ，16E 这边就没有 Pro Max 的好啊，有点偏绿。那中心解析力两边倒是差不多，因为它们都是用主摄数码变焦拍的嘛。但是到了5倍焦段，差距就会比较明显了。首先颜色方面 ，16E 就是没有 Pro Max 好。那么在解析力方面的差距也是非常大的。现在是10倍数码变焦的对比 ，Pro Max 可以用5倍长焦头做数码变焦 ，16E 呢只能用主摄声数码变焦到10倍啊。那么解析力方面的差别是相当的大。再说前摄，用的就是前摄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选项。两边在磨皮美颜方面可以说是一点没有啊，只能说是真实还原。跟一众国产机的前摄自拍比呢，肯定不会让你眼前一亮。你想好看呢，就自己再修一下，再 P 一下。他们俩在成像方面还是有一定区别的，就是肤色上的区别。虽然说很细微 ，Pro Max 那边还是更红润一点，16E 那边看着更黄一些，但是基本两边的水平是一致的。现在是前摄录像的表现，两边跟前摄自拍的效果也是非常一致的。仔细看的话，肤色上 Pro Max 更加红润一些，16E 稍微黄一点点，就是这一点点的区别啊。什么清晰度啊、防抖啊，这些都是一样的。就算是颜色方面，两边的差距也是微乎其微。再看人像对比，用的就是人像模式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这回两边的差距可就比较大了，跟刚才前摄的表现可就不一样了。明显 Pro Max 的人像更好一些。第一个场景是逆光的场景 ，Pro Max 那边最起码拍出来的还算正常，相比之下 16E 那边就是吧比较惨了画面。那换一个场景，这回就是顺光了，光线直接打在人的身上。这个时候 16E 的人像照片跟 Pro Max 比起来呢，还是比较接近的。但是 16E 的人像为什么没有背景虚化呢？我用的就是人像模式啊。总之，结合顺光跟逆光的场景 ，Pro Max 的人像效果肯定是要强于 16E 的。再说直出扩张度的对比 ，16E 那边只有主摄没有超广角，那么这个环节呢，咱们就只对比主摄就完了。两边的表现可以说都非常优秀，也都非常接近。那么这点对于 16E 的小底主摄来说已经非常不错了。它们都可以做到亮部能亮得上去，比如说云层的细节保留啊，树枝与天空的分界啊，做得都非常好。暗部呢能按得下来，按下来的同时呢还能保留细节，而且也不能偏色，也不能发虚。在这方面，两台手机做的都非常好。下面就是这次让我比较吃惊的夜景对比环节了。16E 那边只有一颗主摄，而且它主摄的参数呢，可以说是非常的寒酸。它的感光器尺寸只有2.55%，是其他手机超广角或者长焦的参数啊，甚至于还没有其他手机长焦的感光器大呢。
但是它的主摄表现，凭借着 f1.6 的光圈真的让我非常吃惊。先说普通城市夜景的表现虽然说有强光有阴影，这些场景呢也都是有难度的，但是16E的表现跟 Pro Max 比呢，并没有拉开什么差距。这一点呢，一开始我是想到的。场景难度增加一些，高光部分的表现呢，虽然说 Pro Max 拍的也不怎么好吧，但是肯定是比16E强。场景难度再增加一些，16E 这边从色温上来说就已经跟 Pro Max 拉开差距了。那到了城市比较昏暗的场景，在解析力跟细节呈现方面 ，Pro Max 也是比16E 要强很多的。这个时候呢，我以为16E 的表现也就到头了没想到才是刚刚开始。从祖传神树场景开始就是极暗环境了，就要用夜景模式拍摄了。那么这个场景 Pro Max 跟16E 居然没有拉开什么细节上的差距，当时我就挺吃惊的。那来到了健身器场景，这个场景是非常难的，但是16E 拍摄出来的细节呈现居然跟 Pro Max 比呢，差距很小你要仔细看的话，肯定还是 Pro Max 的细节呈现更多。但是16E 的底是非常小的，能有这种表现当时我真是有点惊了个呆呀。树林小路场景也是如此，在细节呈现方面，两边的差别比我想的可要小得多。16E 感光器如此之小，它还能有这么好的极暗环境的细节表现，是不是说明感光器大小这个参数并不是那么的重要啊？感光器的制成工艺跟光圈大小才是关键的。这个问题是值得深思的，因为在我之前看来，感光器大小是很关键的，但是16E 的表现，颠覆了我的认知。夜景的最后呢，再看看长焦的对比吧。先看2倍数码变焦的对比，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两边的差别呢还不是很大，甚至5倍的差别呢也不是很大。那肯定是 Pro Max 的5倍的表现更好一些解析力细节方面呈现的更多，但是差别呢比我想的要小。但是到了10倍呢差别还是比较明显的 ，Pro Max 肯定是比16E 要强的。那到了城市比较暗的环境呢，2倍数码变焦的表现，两边的差距呢还不是很大。5倍的对比呢，这回 Pro Max 也是数码变焦了，因为到了这么暗的环境，它也用主摄数码变焦去拍了不过两边在细节呈现方面，还有画面的纯净度上呢，也是 Pro Max 的更好。到了10倍也是如此依旧是 Pro Max 好，只是差距呢也没有我一开始想的那么大。视频录制用的是手机的默认设置，也是最接近现在社交软件录制效果的。现在就是主摄手持走路的效果没有架子，没有稳定器。当然了，16E 呢只有一颗镜头就是主摄，所以超广角呢也就不用对比了。前面超广角环节已经对比过视角的差别了，两边在颜色上可以说是非常的接近较真儿的话，确实还可以找出颜色不同的地方，但是它们已经是非常接近了。防抖跟清晰度两边做的都非常优秀，也都非常接近。现在是2倍的表现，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拍的，两边依旧是非常接近的，无论是防抖还是解析力还是颜色。现在是5倍的对比 ，Pro Max 的5倍是光学焦段，16E 呢只能靠主摄的数码变焦了，这回在清晰度、解析力上的差距就非常明显了。Pro Max 录像最远的焦段是15倍数码变焦，16E 最远呢只能到6倍6倍就是它最远的录像焦段了。现在就是录制画面的对比。现在是主摄夜晚的录像表现，这个场景已经是城市的昏暗环境了，16E 的表现已经比我想的强很多了。16E 感光器非常小，在细节呈现和解析力上肯定是不如 Pro Max 的，但是它这个表现已经超过了我的预期。现在是2倍数码变焦的对比，解析力细节呈现肯定是 Pro Max 的更强，5倍的表现也是如此没有悬念。俗话说1分钱1分货，也有句笑话说呢，买东西要买贵的不买对的。比如说这两台手机的差价就是巨大的，在影像上的差距呢也是巨大的比如说超广角跟长焦就是鸿沟级别的差距。Pro Max 把贵的价值和对的地方都体现出来了。但是这次16E 的优秀极暗环境的表现是让我真正惊呆的地方开始怀疑这些年手机厂家们都吹了多少牛逼如此小的感光器，它就能有这么好的极暗环境表现，那我还能说什么呢？只能说手机影像还有很大的改善空间。就从软硬件配合上来说，就有很大的空间需要手机厂商们去努力OK， 到结尾了，看完前面内容，希望在选择方面为您提供了帮助。也希望您能喜欢我们的节目，别忘了点赞和加关注支持我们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